2019年3月18日，美国加州埃尔西诺湖，游客在橙色的罂粟花海中徜徉拍照。在过去几个周末里 ,I-15 洲际公路和当地城市的街道往往被堵得水泄不通。上周末更是有约15万人蜂拥至沃克峡谷看花。图片署名东方 IC, 埃尔西诺湖市政府在 Facebook 上宣布关闭的决定时，甚至把这称作公共安全紧急状态。还用上了诸如罂粟花噩梦，这还有完没完之类的标语。明显不胜其扰。图片署名东方 IC, 埃尔西诺湖市府表示，上周末客流量已给社群造成了无法承受的负担。部分游客为了看花不惜踩花，或者进入根本不该进的区域，有些不慎摔倒受伤。不少人为了更好的景观抢筑爬上高处，很多延迟因此松动，给那些落在后面的老人和小孩造成危险。更别提那些未发 Instagram 想拍出完美照片的人，即使推住婴儿车或是抱住宠物，也不顾一切往前冲。图片署名东方 IC, 但在短暂关闭以后，埃尔西诺湖市府周一宣布重新开放沃克峡谷。不过他们也提醒游客，停车位极其紧张。图片署名东方 IC, 同时市政府还表示，正在紧急商讨能够缓解当地压力的途径，争取在周末来临前出台相关措施。图片署名东方 IC。